喽来喽，新疆小姐的互换盲盒到了，看看。本来是6公斤，记得我收的时候只有5点多公斤，应该是丢点东西，但是不重要啊，咱们主要的就是惊喜，主要就是盲盒。来开箱。好，快看看，好，新疆炒米粉儿，吃米。这都啥也没有啊，宝贝们。调料这可能是啊米粉酱，好啊，炒米粉来了，新疆炒米粉和米粉酱啊，两个是一起的，很好。小 Q 鸡胸肉，好，这个没见过，这个小浣熊摇摇乐，这什么？黑芝麻丸儿。黑芝麻丸，家人们，好，黑桑葚干，好，哎，葡萄干，新疆葡萄干啊，这个肯定好吃，好，小白象，好，哎，这什么？这好像是个枣，好，面包，好，新疆面包啊，好，新疆粽子，好，新疆粽子，啊，又一个摇摇乐啊，没见过，好，又来一个摇摇乐，哎，好，4个摇摇乐了，一梨蓝莓棍儿。梨果，这是什么玩意儿？这是蓝莓果，可能是。好，驼奶贝，好，这是什么？杏条，好，杏肉啊，家人们，好，棒棒糖，哎，好，5个棒棒糖，好，哎，5个，这个是什么？这是海苔卷，4个海苔卷，好，和田红脑，好，这是什么东西？枣儿派，好，牛肉炸酱，这是新疆的，应该是，好，这是什么？长白山的蒲公英茶，好，哎，烤馕来了，这是新疆的啊，2个烤馕，好，这我愿意吃，哎，好，家人们，重要都在这儿呢，嘿嘿，看看小姐给咱们带了，好，漂亮的木梳啊，好，2条首饰，好，非常好，感谢新疆小姐姐。